因为国国会也是以前没有国国会，我再讲到国国会，以前没有。以前我在台大念书的时候，我们那些老师啊，只有薪水嘛，啊，下课了，老师一般都是留在研究室里面研究，但是教授一下课了就跑到外面，为什么呢？去打蜡、打猎、打猎。打点下来，因为薪水也跑出去，也可以赚那些外快嘛，当做顾问啊什么啦，是做什么事情嘛，所以教授们都没有在研究，但是我们同学在研究啊。我那个时候下课之后啊，我们要做学士论文，要再做实验、做研究啊，或者跑到野外去嘛，哦，那么教授啊就跑到外面了，看不见。后来我是。幸亏我那个时候有机会，我当学生的代表的之一的，我跟那个校长，啊，校长那个时候是这个陆志宏，还有再过来是那个，刚刚想到了一位，有同乡在台大旁边的，刚刚也想到名字了哈，两位校长，我就给他校长。我不是去抗议，我去拜访校长。那么我讲那个我们这个学校的里面的一个制度了，比如说我们老师下过来以后啊，以前都在我们教授底下都在做研究嘛，现在没有，啊跑出去了，但他严格管着我们，但他自己没有好好做好，所以我是说，那个给校长讲。我们应该学校一个制度，要劝那个教授啊，教课以外他还要做研究的那种制度，不要跑出去，哦，这样子的制度啊，就是待遇要好，设备要好，哦，校长听我的话呢，说马上说什么呢？他制度改了，没有电风扇，以前没有冷气哦，没有电风扇哦，学校里面。大学台大里面，所以后来有电风扇出来了，还有冷气也出来了。我做冷气啊，教授就说夏天也可以在研究嘛，哦，不要跑到家里了，哦。另外还有做什么呢？设备，研究的设备也弄好了，还不够啊，有钱才行啊，谁要做研究？后来做一个叫做。国家长期科学委员会，哦，那个时候叫长期科学委员会，后来就变成国家科学委员会，那个组织出来了，教授，假如有做研究做 project 过来了，一个月，哦，那个时候还记得，开始的时候一千，我们助副教授是800块，教授是1600块。那个时候薪水才1000多块而已，台币1000多块，一个月薪水。那么就是说，国科会主要的加总的教授就1600块，一总的教授就是这个副教授，副教授的话就是这个，800块。那个制度出来了，补助那些，但是你要申请的，申请也计划出来了，哈，这个。国会的钱出来，所以我跟他建议的事情，也办到了。所以我们那些老师啊，就跑到外面了，都有。我们的马老师也有做，受这个国科会的授意嘛，哦。我们阮瑞洲老师呀，林超吉老师呀，而且他们还有另外一种，教授以外的一个另外一个更高的这个奖金，马老师啊，那叫做什么奖金，我就忘记了。国国会里面有加总的一种的两种，还有一个叫什么名字了，就计划的名字了，我们马老师拿这个加总补助嘛，教授副教授讲师的也有，所以一种的一半有那个制度出来了，所以这个国立大学的教授非常好起来。我那个时候给他我的学生的时候建议的他，啊，那个校长啊，那个陆之宏，还有那个第二任的校长，
我那边有写的啦，那个里面有写的。那个校长啊，非常好，听我的话。我是学生呢，学生哪里听你的？校长能听的，教授都不听的。我告诉你，教那个写校长吧，所以台大的制度改好。